哎，哦，这个哦，哦，我们主办方跟我讲，10月2号是在香港啊，11月2号，香港朋友太热情了，还有红馆要再一场是吗？哇，11月2号，啊，哈哈，哎呦，哇，大家如果不嫌弃，还可以再度光临哈。害我刚才心情好大啊，非常不幸。又看到了夕阳。